2个便宜使用药，赶走浑身的不舒服。我只发这一次，记不住的可以先保存下来。1. 双鹿分酸能对付全身多种的疼痛，你比如平常的头痛、关节痛、牙痛神经痛发作时，就可以用它来缓解疼痛。第2，吉脂糖浆，它可不单是一个止咳化痰的经典药，还能够缓解感冒引起的喉咙刺痛、喉咙红肿等症状，甚至在急性支气管炎或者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时，还能够间接减轻咳嗽引发的胸闷和胸痛等症状。经辩证以后就可以用它来调理。其成分有鱼腥草、金荞麦、麻黄等组成，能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，适合流感、普通感冒及慢性支气管炎等引起的咳嗽、痰多、痰黏难吐、喉咙红肿疼痛、胸闷、喘不上气等症状。你们都知道了吗？不含罂粟壳，成人儿童均能用。